我以后出门不化妆了，我也不化妆了，大晚上的谁看啊？我衣服也不想换了，我也不换了，走过去就几分钟，我追个东西就完事儿。那我也涂个隔离吧。戴眼镜显得人好呆呀、啊，还是戴美瞳吧。我去，眼镜摘掉黑眼圈变这么明显。杨，把你遮瑕借我用一下。给你，我再定个妆就差不多了。你的睫毛和眉毛都发白了耶，看上去好奇怪啊。没关系，我刷一下睫毛，等会就上个染眉膏就结束。搞这么复杂？我就上薄薄的一层就 OK。我脸上泛红太严重了，脸上白惨惨的，一点血色都没有。我最后再扫点腮红吧。刚好我贴一下睫毛，脸焦的很快，一分钟就能搞定。嘴巴也白惨惨的，没个血色。涂口红，咱就出门。完也好了，最后涂个口红。可是我这身衣服和这个妆容一点都不搭配呀。换个裙子穿吧。你要穿裙子啊？那我也要穿裙子。